每逢农历春节后是创业潮的季节，放眼众多选项中，又以小额资本的连锁餐饮最受青睐。今天就让我们透过节目认识一家目前据点遍布全省、展店成绩亮眼、同时市场评价极佳、未来将席卷全球的超人气咖喱美食连锁品牌。店内人声鼎沸的景象几乎天天上演，眼前这一家主打双酱的咖喱美食就是今天节目的主角。一路走来，始终以料好实在、风味多元的餐点虏获全台饕客的胃和心，超高 CP 值的品牌特色让他们在竞争白热化的市场杀出重围，在如此艰困的大环境中还能展现亮眼成绩，实属难得。这个品牌的由来是因为客人经常讲说双酱，我们才把双酱咖喱这个名字起出来。我们目前双酱咖喱在全台湾，不管是北中南，每一个店的老板大家都做得很好，而且这个品牌在市场是已经被接受的。今天就让我们透过镜头由北到南，一同领略品牌美味的关键。第一家来到北部的店铺，也是品牌销售额名列前茅的据点，凭借着平价美味的咖喱餐点，加上亲切的待客之道，让店内顾客几乎都是一来再来的忠实粉丝。最吸引我的地方是它的选择特别多，那他们吃起来口感也会特别的浓郁滑顺。在做了双酱咖喱之后，对于我生活上的都有大大的改善，所以我很感谢尤老板这边给我这个机会加入双酱咖喱。接下来我们来到位于中部的店铺，现场可以看到员工认真的准备餐点，老板专注的接受创办人指导。自开店迄今，他们用真材实料的咖喱美食搭配新颖的双酱组合，在当地美食界迅速建立人气与口碑。我投入双酱咖喱一年多以来，学习到非常的多，无论在行销上或者是在管理上都有很大的帮助，所以我很谢谢尤老板他们的团队，是我在创业的路上最大的后盾。最后我们来到位于南部的店铺，这里是品牌进军南部的旗舰据点，借由平价美味多样组合的咖喱美食，才一开幕没多久就成为超高人气的排队名店。同学还有那些家庭们，他们给我们的赞许说我们东西好吃，给我们鼓励的时候，觉得一切的辛苦都值得了。我今天点的是起司猪排，那它搭配的双酱搭配那个新鲜的那个食材的话，吃起来是非常的美味可口。品牌之所以能够在台湾数以万计的餐饮连锁店家中成功胜出，源自于创办人尤老板先生对于咖喱料理的创新与坚持，以及始终将身边的伙伴当成家人看待，让他们在实现梦想的道路上能够更加顺遂。我们会亲力亲为，然后训练的话我们会用驻店训练的方式让他更熟悉，更驾轻就熟。我觉得难能可贵的就是他会一直给予你心理上的一些鼓励还有一些支持，所以才能让我持续的走到现在。我们会去追踪生意，只要有生意掉下来，我们一定会去检讨原因存在哪里。他今天最大的成就就是我们从一个市场的搬运工到现在我们成为一家店的老板，让我们生活得到很大的改善，所以很感谢双酱这个品牌让我有这个机会。我们目前要走的方向就是说把台湾做得更好，然后立足台湾前进大陆走向世界，让每一个生活在这个地球村的人都可以看到双酱咖喱这一个品牌。成功站稳台湾市场后，下一步尤老板将把品牌触角延伸至中国、东南亚乃至全球，希望让这个国民美食透过香气的飘送传递到世界的每个角落，并将品牌的精神发扬光大。欢迎加入双酱咖喱，共创事业巅峰。新的一年，双酱咖喱祝福大家大吉大利，天天有生机。